太可惜了，这个水龙头不是铜的。养这么大的猫不抓老鼠，哟，这不会攻击我吧？这架势。这个出来，昨天看出来就不出水了。那个估计这个地方，我感觉这个地方坏了。这个地方坏了，应该就估计是这个换的。哦，这个搬不动了，都已经搬不动了。哎，对，那个坏了。前天刚糊的这个。糊那个没关系啊，这下边好像不能修吧，这得拆吧，我估计。哎，换了，不是我干的哈，不是你干的，不是你干的，绝对不是你，是你干的也没事。可不怎么好拆呀。我是不是得把后边那个拆了？我试一下哈。我得那个什么吧，我先把这个关了吧。先不关，我先试一下。这。哟呵，你这个可不好拆，可不好拆。我这儿拆了，把它往外搬一搬。对，这个从这上水，这有个弯儿。你这个弯儿往这边拉住的时候怎么拉嘛？是不是？明白了吧？明白了。这个本儿有什么意义吗？应该没啥意义，不行，把慢慢敲了算了。是啊。我这下边的不想要，都没啥意义。但是你得支棱着呢。对，这个我也不想换一个破公益房，我就准备就是说凑合一年。里面都敲掉都无所谓，它只要有个门挡住它。对，里边敲掉无所谓，都不在乎那个。意思一下都行，这个门。这个破烂门。那行，里边可以敲掉。那行，那你买个水龙头。我那个啥，我中午才能去买，因为我上午有点事，我买好以后我给你打电话，下午来给我弄一个。行啊。我留那个电话，我就不给等会儿我先把事给干完了，你行。钢的，铜的好切，这是钢的。这给前台打电话，要不然他不知道我干啥去了。给前台打电话就行。哎，这个活换下水管，这管你不会换？这管怎么换？算了，我换吧。换下水管，我怎么感觉超级简单嘞？这一家2个活。好，这个那个卫生间。你一个一个来吧。好。看到了吧？滴水。再看下一个吧。这个太难了。能不能修？你想问？这个那个我修不了。你修不了。你下一个啥？这个在这儿了，这个是从下面出的水，看呀，这个水。你这个要拆盆儿，你没有八字法。这个没上好，这没紧给你。呀，这边也没给你紧。下水管弄下水管塞进去。他上不上来，我上不上。行。你来。哎，孩子你呀，你技术人员那跟不技术那一样吗？那是啊，那也没事，也不搂哈，就这样吧。这个我修不了。修不了这怎么弄？我怎么行？你得给我出个意见呀！我还得给你物业行打电。我们物业给你解决不了。物业解决不了，那怎么走？看你这个水，从上面流下来的。你看到没有？这地方都在滴，你看这上面都在滴。干这活跟年龄大小它没有关系，对不对啊？对不对，大爷？没关系。对，他这个砖都没上，不漏水吗？你上面这个弯头处漏的水，这是上水吧？不知道哪个是上水下水，反正有一个热的，一个凉的。这个是热的，应该是。你这个是气啊！气啊！等一下，这个是气，对不对，好歹？这是进水，这是放水，这是气啊！这个气这里怎么漏水啊？气这里，这是气管啊，这个是。气管就是那个煤气管了。煤气管里面为什么有水呢？你从上面可以看到哈，这管子过来到这里了，然后我有一个来这边了，开始做饭了。这是气管，我也不知道咋回事，知道吧？行，谢谢啊。没事。